中医看咳嗽讲究分型，我给你简单的说一下，其实中医的咳嗽是分为风寒、风热，如果不对症的话，你吃药是没有效果的。我们中医一般分为寒热，就是风寒、风热咳嗽。风寒咳嗽的话，你像你这种孩子，一般是晚上跟早上咳那种白痰出来，然后流清鼻涕，看这个舌苔比较淡淡白白，没什么颜色，很明显是个寒体，也是受寒引起的咳嗽。所以这种咳嗽我们治疗起来就不能用清热化痰止咳的，要用点温药，像我们可以经常用点小青龙颗粒啊，或者是白蕊颗粒啊，都可以把里面的寒气散出来，祛风散寒，咳嗽就止得住。第二个就是风热咳嗽，一般风热咳嗽的话就是白天咳得多，然后咳那种黄痰、黏痰，流黄鼻涕，一看舌苔舌尖比较红，就是心肺有火。这种情况下，我们就可以吃一点清热化痰止咳的药，像枇杷齿壳糖浆啊，像肺贝壳啊，这些都可以清热化痰、祛风散热，这样子咳嗽就可以慢慢好。